先去休息一下吧，好吧，你先去休息一下你。刚刚我跟他说了很久，他就是不走，家人们都说了，他说、啊、你先走。不走。你要等一下把陶陶叫过来，让陶陶去，我们下去。要不就我走，你在这里，你跟他。这也是你哥，你也不要，我把陶陶叫过来吧。不是，我希望大家冷静一下呢，就是把事情说清楚就可以了，对吧？就没有必要说的，好像就是我要干了什么一样的。打一波正能量了，家人们，直播间4300人了，晚上5000人了，来，咱们打一波正能量，好吧？后面要打一波正能量来，你们觉得我做的错还是对？觉得我做的对的扣个一，来，家人们，我看一下家人们的，我们两个。你觉得你对，我觉得我对，那就听家人们的意见，好不好？你们觉得我做错了什么，家人们？我觉得我没有做错什么。哎，唐唐，你到哪里了？快点过来，好不好？对，对，你赶紧过来吧。你到楼下，我叫人去接你啊。很多东西不是说你觉得是什么就是什么，知道吧？你要经过所有人的同意，不是说我怎么样，对不对？那前面你也没有说你喜欢他，对不对？你对唐唐有什么意思？你也没有说过这些嘛，对不对？那唐我们两个之间，对吧？我们都是这种关系了，那他平时也很帮助我的，对我也好，对吧？那我送个礼物给他什么？对吧？我送个礼物给他，怎么了嘛？我也没有说怎么样，对不对？那家人们希望我跟唐在一起，那是他们的事儿嘛，对不对？他们骂你呢，说你呢，那是你的问题嘛。唐说已经到楼下了。家人们，你们给我说一下，他们两个怎么回事？说一下。阿伟说了什么？唐唐说了什么？你们应该很清楚，是吧？不是的话，你们不可能冒昧前面的骂，我知道吧？我问你们，打出来，到底他们两个是什么个情况？不是你觉得你弟弟会说你吗？你自己扣心自问一下，兄弟，小虎哥，你弟弟会说你吗？我不知道唐唐跟我弟弟什么关系，然后在家人面前说了什么，我不知道，知道吗？但是我刚才一看电脑，全部大坏蛋什么250之类的。那他们要给我说清楚啊，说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是吧？他们两个怎么什么问题？家人们，我们说话反正也不要说的太难听，毕竟不管怎么样，对不对？都是阿伟的亲哥哥，是不是？我不希望我们俩兄弟直接在这里，今天对吧？我的朋友也在，他的很多好朋友、合作伙伴，这个商家的也都在，知道吧？再加上这个直播间里面5000-6000人也都看着，我不希望让他们觉得我们家是不团结的，知道吧？所以我希望你这有些事情你下来说可以，但不要再，你是看到直播间粉丝们都在说你，你就不服气，你就肯定不舒服了，你就希望就是在这里说个什么1、2、3的结果。但这不是让人家笑话吗？对不对？我也不想跟你吵架，真的没有意思。他也没说说过喜欢你，是吧？小王，你也没说过喜欢过他。到门口看一下了，跟唐唐在没有？关系莫名其妙的，那我这我肯定不舒服，是吧？喜欢过是不可以吗？家人们，你们说一下，你们就没追过女孩子吗？那说你的原因就是说，你希望你就是很多东西。就是、而且我现在也没有还没追唐唐，是吧？我只是有点喜欢的这种感觉，是吧？莫名其妙的就跟我说了一大堆，那肯定你们两个肯定在我不知道的情况下，你们两个肯定说了些什么话给家人们接，家人们才会接触的。没有说什么呀，没有说什么。不是，小虎哥，我跟你说，今天不管怎么样，阿伟是这个兴高采烈过来的，对不对？阿伟今天也是。过年了还过来接一下，对不对？跟我们一起合作的人，对不对？今天人家的这个场也摆在这里，还有很多这个朋友都在，我希望不管怎么样该给面子的时候给点面子，毕竟是你亲弟弟，知道吧？好不好？直播间的家人们也能看得懂的，你放心，对不对？直播间现在已经5000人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你做哥哥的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该怎么办，家人们，我现在真的
真的，我很迷茫，我不知道怎么说。唉，这样吧，家长们也不说，你也不说，那等一下塔塔过来了，或者老爸过来了，他们两个说，我不影响你们直播了，我先过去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不是要等彤彤过来吗？塔塔不是还没到吗？我早到了。到了吗？嗯、那你让他进来一下。好。唐总，哎，看你过来处理一下吧。来，坐来处理一下，坐吧。坐。家人们，唐总来了。Hello。你们让我把唐总叫过来，把唐总叫过来了。搬个凳子吧。没事，你坐吧。坐，站一下。坐吧，坐。什么情况 ？Hello， 家人们好。坐吧，大哥，你也坐吧。坐你们两个坐。那你们两个坐呀。我往后坐一点。我站一会儿，我坐这儿，阿伟。坐吧。阿伟坐啊。坐，你们两个坐。我。阿伟坐啊。我这里主要的，家人们刚才盗取的在骂，我知道吗？好了，你不要说了，好吧？然后呢？你等一下再说。叫你过来的意思呢，就是说。你不要说好不好？阿伟，你来过之前有没有说了什么话？有没有说要？什么做男女朋友，或者是，你要嫁给他那种，有没有说过那种话？你不要说这些好不好？你不要说这些。你不要说，我过来。我问你啊，我在家里面。过来，你不要说这些好不好？今天不适合说这些好不好？然后，你先不要说话。我有重要的话要给粉丝们说一下。家人们是这样子的啊，今天呢是一个特别的日子，因为现在也要过年了嘛。过年了，然后呢，这个你们也知道，吴总的老家也是哪里的，然后呢，谭谭可能也要回去过年了，然后呢，这个年前呢，我们就是说，我一个很好的朋友也合作了很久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关系都特别好，今天呢，就是他也邀请了我，然后特意来到他这边，然后呢，会给大家一些好东西。会分享一些好东西给大家，然后他也叫了很多品牌方，然后邀请到现场，然后等一下都会上来给大家打招呼。然后今天主要的一点呢，就是说，我也希望能够，就是说，包括家人们也好，或者就是说，谈谈也好，可能觉得我阿伟平时嬉皮笑脸的，也没有什么能力。今天呢，就是说，我也想展示一下我的能力给大家看一下，好吧？啊，我希望呢，今天大家都是开开心心的。公屏上直播间的公屏上评论也是，一切都是OK 的，开心的，好吧？然后希望也他也开心，好。好呀。然后咱们能不能公屏上打一波开心，好不好？我只希望开开心心的，不希望就是有任何人呢、啊，就是那种。今天怎么了？没事，就大哥嘛，可能刚才就是那个吃饭的时候可能喝了一点八加一吧，他不知道乱七八糟的扯了些什么，刚才我跟他扯了两句，没事了，主要是你开心，今天你开心，你这不要回去过年了吗？要回去过年了，然后呢，希望就是你开开心心的就可以了，好吧？来，咱们直播间5000多个人，马上6000人了，咱们打一包开心，好不好？打一包开心，家人们。别跟那个大哥不开心啊！你们两个今天没有，我们俩怎么会不开心呢？那从小一起长大的，再说了，他是大哥，我肯定各方面都会让着他的呀，我不会跟他吵架什么的，你放心。但是有的东西可以让，有的东西不可以让，家人们，我说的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就比如说什么东西不能让？对，我也想知道，刚刚我也想问。就是有些东西可以让啊，有些东西不可以让啊，家人们。那我们家人们可能这个稍微有些要上了一点点年纪的、嗯，他们可能不是很懂。我这个没上年纪的我都不懂。你都不懂啊？嗯，不懂。我觉得大家如果是合伙做生意的话，有时候可以让一点利益上面的东西是可以让的嘛，因为和气生财嘛。而且说这样的话，别人也会更加感恩你，别人也会觉得跟你的合作更加长久。或者有时候亲戚朋友之间啊，他做错事情了，我们让他一下，
这个也可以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我觉得这个也都是可以的，说明我们是一个心胸很宽广的人。但是有一些事情嘛，就是如果说影响到的不仅仅是一点金钱啊，或者是道理，它可能会影响你一生的一个轨迹啊，会影响到你未来生活很长一段时间，或者会把你的人生方向整个改变掉的这种大事情上面，我觉得有时候就不能让了，家人们，觉得糖糖说的对不对？如果对的话咱们打个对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所以说我们自己还是要想清楚，如果是眼前的小事儿的话都是可以的，大事情上面的话还是要有自己的一个要有自己的一个主见吧，对不对？听懂了吗？听懂了。那我问你个事儿啊，就比如说你跟你妹妹，然后呢同时喜欢上了，同时喜欢上吴总，你会让着你妹妹吗？你先告诉我你妹妹漂不漂亮？漂亮。漂亮吗？漂亮。那我选择你妹妹。好吧，那你就选择，我觉得那主要是要看，对，刚才吴总说的很对嘛，如果我跟我妹妹同时喜欢上吴总的话，那要看吴总喜欢谁，而不是看我跟我妹妹喜欢谁啊。给谭总一个掌声好吗？家人们，他说的对不对啊，家人们？你就像，我想起来了，想起来什么？不说了。怎么了？就像就是当初我跟阿紫说了一句话，那个一样，就是说有多少帅哥男人喜欢他不重要，主要是他喜欢谁，对呀，他选择了谁，对呀，这才是重点，对呀，谁都可以喜欢他呀，他喜欢谁才是重点啊。对，其实真的啊，我觉得一个女孩子没有人喜欢的话反而还没有意思，真的，但是喜欢的人很多的话反而觉得很有意思。但是最终他选择了谁，这个是重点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？你们说我说的对不对？来，觉得我说的对的扣个一，直播间马上6000人了，来，4500、5500人了，来，觉得我阿伟说的对的扣个一，好吧？开心一点，没有问题的，家人们。今天呢，主要是为什么又谈谈了直播间，又谈谈了直播的原因呢？就是说，平时家人们也很支持谈谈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今天呢，这不也要过年了嘛，然后呢，就是平时支持塔塔的所有家人们，我们也要就是表态一下我们的一个什么。谢谢阿伟哥。没有。今天要谢谢阿伟，然后我听说他今天下午问我要这个账号嘛，他说糖糖晚上我给你个惊喜，因为说实话，阿伟每次来到我直播间都会说，你直播间的家人好温暖，对不对？我们直播间真的家人特别好，然后所以说有什么好的他都是先想着给我直播间的家人，所以说我也很感谢阿伟。因为我觉得就是我了解了你，还是多多少少是了解了你，但是呢就是你在意的其实什么礼物啊这些你自己也都买得起，而且该受的我也都受过了，那我觉得不是什么好稀奇。但是呢我发现了一点，就是你最近就是在意的一点，就是更主要的一点，就是粉丝们的一些舆论，粉丝们的一些说法你还是很在意的，所以呢我就是说都希望让粉丝家人们多多支持你，所以呢我今天就是可能是也给你一个惊喜呢，也给家人们一个惊喜吧，让他们多多支持你，多多喜欢你。谢谢，比个心吧，比个心啊，给大家比个心。我做不出来。这样子。好，来，我给直播间的家人们比个心。好啊。
就是直播间粉丝五六千个人啊，就是说基本上呢也是我们的铁粉，所以呢今天是很需要排面，所以大家多多支持一下好不好，多多就是说为我们加油啊，鼓励我们啊，因为今天来到了我好朋友这边也需要一点面子对吧，所以呢需要大家的一些支持好不好，来今天晚上支持阿伟和支持唐唐的咱们打两个字支持好吧，打两个字支持，没有你们这个聊这么久了，你那个朋友小龙正在过来了，要不要把帅气的小龙给家人看一下，对呀，来小龙，哎来你二位哥叫你小龙，可以你站着站啊，行家人们好啊，坐一下刚好来也是看到阿伟哥和唐唐姐在聊得很开心，然后我也来加入一下大家，跟大家一起聊聊天，这个别把东西摔了、哎、这个怎么了，你吸过别人的感情你就这么紧张吗，还好就是我其实也经常看就是阿伟哥和唐唐姐的视频，就是我也挺舒服两位的，就是的经过那么多事情，然后又走到一起，没有走到一起呢，快了是吧没有，哎你今天这个阿伟哥好不容易来这里，你这个给大家对不对送上一点什么祝福呀，对啊，那新年快到了嘛对吧，也祝福大家就是龙年行大运啊，就是龙年吉祥万事顺利，对小龙是这样子的啊、哦、今天呢可能很多事情也需要为难到你啊、哦、没有，不是，也需要你的关注和支持，因为我知道唐唐是很在意粉丝家人们对他的一些评论啊说法，所以呢今天为了让粉丝们多多喜欢唐唐，多多支持唐唐，所以必须要今天把我们的一个态度展示出来，这个家人们嘛对吧，对对对，然后你看就是说你今天不是也叫了很多品牌方吗，对对对，然后就是看有什么好东西就直接给我家人们炸就行了，可以就是我给家人们就是最近送一波福利吧对吧，就是咱们的一款纸巾，然后的话就是龙鳞的一个纸巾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龙鳞的，然后是蓝飘的，对，然后老布老师能不能切个特写啊，帮我们切个特写，就是可以大家可以很清晰的看到上面就是一个龙鳞的标志哈、啊、就是这个纸巾，然后也是很不错的，就是一个龙鳞那个就是寓意嘛，对可以看到那个地方啊，龙鳞的，对然后的话也是希望后面啊就是在龙鳞大家能够做更好更棒的事情，然后的话就是行更大的大运，好吧？对，很不错。哦，这个纸巾怎么这么红啊？红红火火嘛。啊，吸了一年嘛，火，过年我们都要用的。喜庆嘛，对吧？过年都要用得到。对。而且的话，我们这个也很，就是性价比很高，卖的也很好。哎，这个纸巾质量挺好的。不错耶，真的。对，而且的话，这个沾水的话都还可以。对。这是给到家人们的是吧，对那就直接照吧，直接照哈，上面交吧，要不就给家人们给家人们直接照，对好吧，那这个我觉得今天这个红火火的寓意很好，对啊对不对，我觉得你上这个红纸可能有别的寓意吧，是啊家人们有没有上这个红色的纸有没有别的寓意啊，不是我们好像只有那个有喜事的时候才上红纸吧，家人们想要的来不公屏扣包想要好不好，来想要打两个字想要，我相信每一家人都需要备这个卫生纸哦，对，然后呢它这个纸的话看起来糊的，然后特别漂亮，而且我看了一下质量也很不错，而且不怕荧光剂哦，主要是这个米要拉低放起来才是最好的，来家人们这样子好不好，来你们告诉我们什么时候才是会用红纸好不好，什么时候红色代表什么，家人们结婚红结婚那你这样子好不好，你既然来了对不对，既然你是阿伟的 好朋友，你这样子来你给家人们直接整一波好不好，好我们开搞个开门红，对开门红好不好，来吧新的一年开门红表白红红火火，哇塞不是来这个多少钱，你告诉我9.99一起哦，一起是吧，对9.99多少包15包9.9915包，家人们，15包9.99，来，直接给我炸来，炸！
上上车吧。下车了没有？一号链接了，已经下车了啊！下方小黄车，需要的跟我去抢，抓紧时间去拍。不是，你说九块九，来，九块九一包，两包，三包，四包，四包，五包，五包。不是，这平常四包在外面都不止九块九。对啊，你今天给大家多少？今天九块九，外面的话五包至少要15块钱嘛，对吧？对啊，三块钱一包嘛，很正常呀。对啊。而且这个纸巾的质量很科学，家人们，不含荧光剂的哈。一包、两包、三包、四包、五包。好，总共15包嘛，对吧？来，六包，来给家人们看一下有多高，好不好？好的，捅一捅，捅一捅。没有，家人们，你们拍了这个就寓意我们，对不对？我们的生活步步高升了。对，步步高升哦。来，我看能不能这样子摆着，希望它不要掉。肯定不会掉。9.9啊，就一个快递费，家人们直接包邮到家。放，来，家人们，我们往上面放，你们看我们能不能放到？看到没有，家人们？还有一包，哎，快掉掉掉！哎，不，没事，你要相信我，不能掉，不能掉，相信我，要相信我。这么多，家人们，给不给力？给力！9.9包邮到家，给不给力？给力，打个给力，好吧？对，家人们，你们不要说别的，平常这样子对不对？9.9，15包，多少钱一包？你们自己想一下，对不对？真的几毛钱一包吧。是不是？是的。你们平常去外面买一包多少钱？3块钱一包。家人们来，能拍一张的拍一张，能拍两张的拍两张，对不对？是的，还是必需品，好不好？马上要过年了，而且我跟家人们展示一下哦。对，是龙，看到没有？龙。是的，龙年大吉。龙年大吉，大吉大利哦。龙年大吉哦，大吉大利，它这上面的字特别。